你们，哎，东家，如何搭沙发好不好？确实，我也觉得，单吃倒不至于，他没啥，没你了，小腿了，让我吃了。还有光没吹到，都没吹到。你再浪浪一次，爷就干。你是哟。我操，接得好，接得好。那你不如我。还有，还有 ，nice。哎，高了啊！真的绝！要是往下走的，要是往下走。这里长号都不用做了，快乐。妈、啊，没死，我得跑。这样，这楼必这样。这点位好用了一逼，主要是用的人少，人家不防，也不是点位啊。啊，那两个傻逼还是死了，令人蛋疼。我准备上天地，下路四个人。看所有地方能不能再亮一点。哦，我的妈耶！这服务器没水了。嗯。后边还有个电视，左边不是个岛。这他妈才叫输出啊！批发价。哎，拿好了，我没带炮队，谁也亮不到。就卖怎么卖？一个个卖。不知道哪儿看到的，但反正他是，那他是我的他。那少有的全包围场，后面还自带一个掩体，无敌好吧？嗯。快乐，幺三二就没了。这后面有个 T 五零，加了就完了。这边呢？我操！这我都没听到。还是我点亮，你敢信？打不过能咋的？但我肯定亮，猎户。我为什么砍不中他呀？无敌，无敌。哦，不对，这视野无敌。没劈错，没劈错。好的，我看到的没劈错，就是劈下来伤害感觉不到位。兄弟们，谁帮顶一点？好兄弟。我操！他妈，什么叫批发？批发伤害，我操！对面再不针对我，我感觉我能打六千。
我操，这秘符咒也能亮了，哦，不是我点，那不行。我的。中单了。一发伤害，决定了，这把路线要做一做。啊，不用做，我是直接录直播。他妈，没有必要硬要。大兄弟，你怎么回事？哦，好起来了，这边不敢动，不敢动。这T2不该开放。还有蛋，你还拿600蛋，还可以。城里死活打不赢，没办法。老菜，喂，他妈还有蛋？不会吧，不会吧。哎呦，真水了啊！这真能水，给蓝也大，没气势。对，兄弟，但真多。这真能水啊！我操，没放金币弹，打偏，但凡准一点。